打开披荆斩棘的参赛名单，仿佛翻开了青春记忆。还记得刚出道的蔡明佑，好看的五官，灿烂的笑容，歌声相当细腻，而且高音听得非常过瘾。蔡明佑不但擅长词曲创作，而且还会拉小提琴，一出道即成为了许多人的白马王子。他的代表作之一《我可以》绝对是我们去 KTV 必点的歌曲之一，他飙高音的那一段绝对是我们展现歌喉的段落。我不想又再一次和你。蔡明佑出道至今频出好歌，夜深了我怎么办，寂寞了谁，不管别人怎么误会，说我们背叛了吗，为什么你还都是非常细腻非常耐听的好歌。前阵子在《生生不息宝岛季》，蔡明佑带着他依旧年轻的容貌，再度演唱《我可以》，掀起了一大波的回忆杀。我不想又再一次和你。维利安和蔡明佑一样，都是会创作的大帅哥。无论是歌唱技巧还是情感传达，维利安的歌声绝对能够打动人心。除了歌唱了得，维利安也是一名非常有趣的大男孩。他曾发布多则无厘头的视频，也曾独挑大梁主持金曲奖。维利安的多首歌曲相信大家都再熟悉不过了。离开我的故事因为你而展开，别说没爱过，别说没有错，还是会害怕醒来不在你。还有那首传唱度很高电影月老的主题曲《如果可以》。如果可以，我想和你回到那天下。除了维里安，胡夏也手握大宝影视剧歌曲《那些年》，我们一起追的女孩主题曲《那些年》，是当年大街小巷都在播的热门歌曲，也在各大平台上获得了极高的点击率。那些年错过的大雨，那些年错过的泪。后来他和林子祥在《我们的歌》重新演绎的《那些年》也非常的动人。那些年错过的大雨，那些年错过的爱。胡夏绝对是 OST 大户，他手握多首耳熟能详的影视剧歌曲，包括了近期热播的《莲花楼》《长相思》等等。除了有非常细腻和动人的歌声，胡夏皮肤也非常的细致，就算经常戴眼镜，也难掩他白白嫩嫩、吹弹可破的肌肤。有一杯逍遥醉上瘾，记忆比。同样经常戴眼镜的还有我们的亮哥王铮亮。王铮亮是继陈楚生、张远、俞灏明和王栎鑫后又一名登上披荆斩棘舞台的0713代表。王铮亮曾经发布过多张专辑和 EP， 也是四川音乐学院的副教授。当年一首《时间都去哪儿》赚足了大家的眼泪和掌声。时间都去哪儿了。TVB 剧集是陪伴我们90后青春时光的必需品，相信沈振轩的许多剧集大家都再熟悉不过，《使徒行者》中的 Kobe， 《大药方》中的魏俊，《My Sang Lady》的刘伯坚，到近期的《超能使者》都是沈振轩相当出圈的角色代表。另一名与 TVB 有着密切关系的哥哥就是我们的天王李克勤。李克勤的粉丝可以说是跨越了好几代，出道至今他有许多的代表歌曲。在我们这一代所观看的 TV 电视剧中，李克勤演唱了许多剧集的主题曲。同学各位找个位，这是你的开学礼。人生太短，出手要更大，何干这不需你跨，一切要跨，让我狂念。到后来他也参加了各大节目，生生不息港乐季、我们的歌、我是歌手等等，让每个时代都能感受到李克勤歌声的魅力。最后我想聊聊好妹妹。好妹妹乐队是由秦昊和张小厚组成。在我刚出社会的那几年，好妹妹的歌声曾经陪伴我度过多个打拼的岁月。他们的歌曲有时非常的写实。只是找我的
有时真非常的有意境。起床的鱼呀，心，而且他们演唱歌曲的时候特别的温柔。当初会知道好妹妹是通过电影《谁的青春不迷茫》中的歌曲《不说再见》。当初我是因为白敬亭而观看这部电影，后来这部电影的主题曲也成为了歌单中的常客，也让我认识到了好妹妹这种非常有趣的乐队。再见了相互嫌弃的老同学，再见了来不及。秦昊和张小厚都是非常有趣的大男孩，看他们在《我想和你唱》中非常放得开的表演就知道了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从小陪伴着我们长大《快乐大本营》《快乐家族》成员杜海涛，在我们年少时期追的电视剧《少年张三丰》《美人心计》《请示皇妃》等等，展现美貌与演技的天涯四美之一严宽也来了。这一季的《披荆斩棘》仍旧非常有看头，